今天是5月14号，也就是母亲节，所以我们今天有我们的林美玉女士带着我们去见证这个母亲节的这个活动。所以今天的这个活动是有什么意义呢？我本身是一个特殊孩子家长，我一个自闭症的儿子，所以我有很多朋友也是特殊孩子的家长。我买了12朵康乃馨。照理讲今天应该是我收花的日子，可是我想把这些花送给这12位我非常认可他们在这个教育特殊孩子路上的一路的艰辛，就是一路的坚持，我想把花送给他们。我觉得他们值得我们所有人去学习。在他们大部分都的孩子都是蛮大的，所以可以讲说在当年十多二十多年前那种资讯非常匮乏的年代哈，他们就是用自己的自己会可能自己也不是很懂，可是他们也是能够这样一路坚持下去。他们现在很多年龄可能已经40多岁50多岁甚至60岁都有，所以我看着他们，我也认识他们，知道他们一路走来不容易，所以在这天这个这么特别的节日，我觉得我一定要把这个花送到他们手上，也希望他们的孩子如果能够的话，能够表达他们对这个母亲的一些感受心意。假如他能表达的话，我们希望他能够说了。OK， 所以这12位妈妈就是今天被林美玉女士认可的妈妈哈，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一家一家的去他们的家，给他们这个惊喜，所以我们期待吧。有在，两个都在啊，今天怎么走？下，拿一朵花，来一下，叫你老婆出来。啊，她生病了，没有啊？她生病？对。紧等一下，我叫。你叫我叫她跟她妈妈讲一句话。啊。我们找12个妈妈。哦 ，OK，OK，OK。请你啊，讲一下，看着镜头讲，大声。我姐姐乖了。还有呢，你觉得你有什么要感谢妈妈的吗？有。你讲。妈咪，我爱你。啊 ，OK， 来，这个你给她了，等一下哈，她起床的时候你给她了。啊。OK， 那我们下一个去另外一个叫去人生的家，下一站。啊，谢谢，拜拜。来，跟爸爸一起拍照。啊耶，拜拜。拜拜。在我们的这种特殊家长里面，我们通常有一句话，我们是生不起病的，所以我们每一天哈，只要我们如果一生病的话哈，这个孩子就是没有我们，他们就很难生活了，啊。所以连生病的权利都没有，所以今天这个妈妈就病倒了。当然我们也看到有一些家庭哈，像这种还有他父亲在那边，然后还有人可以看着他。可是如果这个家庭是单亲的话哈，那真的是我们无法想象哈，如果这个单亲的爸爸或妈妈病倒的话啊，这个孩子该怎么办哈。所以刚才我们也看到语言他今年其实已经快16岁了，所以他们有时候他们很多表达那个感情啊，他们可能都不一定能够很像我们普通人很流畅的说出来，可能需要我们旁边有人教他怎么说啊。
所以，但是我相信他能够讲出来，那个已经他是他最真挚的感情啊。我们下一站去一个叫人生的家，人生跟语言是很好的朋友，因为他们两个都是糖宝宝啊。人生翁今年应该48岁了啊，我们等一下会到他家。开旅游，你现在是在 KL 要坐飞机去台湾啊？啊，我们刚刚从文慧家过来，所以我们没有办法，不要紧张，你想象你拿着花了，想象你已经拿着花了，我们也要你表达一下你的母亲节感言，你零几年也是零应该是10岁了对吗？啊，10岁了，你什么感想？因为我们也知道你是很高的年龄才生他了嘛，哈，啊，所以说虽然你看起来很年轻了，我们要给啊观众知道一下嘛，哈，是说你其实说我们这种已经这种年龄哈，我们照顾孩子是力不从心，老实讲会比较吃力啦，所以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成为人的妈妈，你最大的感受是什么？其实是怎样讲哈，像你讲啦，高龄他们呐、啊，真的是很辛苦的，从怀孕到他们现在生出来，经历了很多很多了，所以是一个心路历程，是很难跟你一一的讲清楚的。不过是说真的很开心，刚才打电话回去，他看到我就很开心的叫妈咪，虽然很多话要讲，可是讲不出来。然后又要亲我这样哈、哦，所以你的心也是被他融化了很多啦。就是说平时他是知道的，他了解的。所以这几天我没有在，可是因为我没有在，所以很多我一直以来做的工作都交代给几个人做。所以我希望他们应该也是知道这种不容易的工作。可是我放下这几天，虽然我没有在那他们的身边，不过真的是很难受吧，真的是很难受。不过有一天他自己。也是要吃力啦，这样讲啦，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机会给他去成长啊。这个是 Les， 他这个是 Evelyn， 他有两个儿子，他是双胞胎。那当然他的那个弟弟呢，就是有自闭症啊，哥哥是普通孩子啊。因为这个孩子生下这个孩子，也导致他后面他也因此上有高血压啦。因为讲真的，我们生这孩这种孩子哈，我们各方面的精力压力是很大的。所以今天我们也是很高兴可以从他的口中知道，真的做特殊孩子的父母哈，除了心力劳力体力这些东西之外，其实更重要的是我们在前方的路，如果是那种很容易绝望的人哈，就是那种没办法很坚持的一个女性的话，是很难看到希望的啊。我们也敬Evelyn 这个伟大的母亲，我们也祝她母亲节快乐啊！谢谢美丽，也祝你母亲节快乐。OK 了，你就玩得愉快一点，祝你一路顺风了哈啊！望能够很好的旅程啊！谢谢你。OK， 好，拜拜。美心，母亲节快乐！哎呀，我带我的神团队来吧。人生下来嘞，来，这个我介绍一个是人生的妈妈杰西。老师你好。他孩子人生来18岁。来，人生，不要。人生这个花要你送给你妈咪的，人生这个要你送给这个花，这样子有心理准备。你不可以要紧啊，我们给你了啊。现在看到人生跑进去他没有心理准备，所以我们这个节目是给突发了，就是没有给他们准备了，我们就突然过来了。然后我们也请杰西这个伟大妈妈有什么感谢，要跟特殊孩子的家长们要给他们一个什么鼓励啊？要给什么鼓励哈？怎样讲呢？你有没有给我心理准备呢？我们就是要这样的效果吗？要给家长，就是要对孩子有信心了。
相信他们可以，他们就一定可以哦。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人生可以做什么，在家里帮你什么？啊，人生在家里哈，他很自动自发，就是会帮我收衣服啦，帮我折衣服啦，这个是最拿手的。他现在已经是我啊做家务的好帮手了。啊，他也是一个暖男了哈，啊，是一个暖男哈。他也有送我一朵花，只是那个花已经早上被他拿去房间了。人生现在几岁了？人生今年18。18岁了哈。嗯，啊，所以我们刚刚从文慧那边过来。OK。啊，有些些你是Evelyn 要去坐飞机去台湾，我们也跟他在连线刚才。啊，来来。啊，给你这个，谢谢谢谢，来来来，抱抱一下哈，我们互相勉励，互相勉励，谢谢你们，谢谢。OK OK， 谢谢啊，谢谢。我们去下一站了。记得我吗？啊。啊，来，好吗？好吗？可以这样的哈。good， 长大了哈。啊，还有你这的啦。啊。你什么话母亲节跟妈咪讲了吗？有什么跟妈咪讲了吗？啊，想要爱妈咪吗？有爱妈咪吗？抱妈咪哈。嗯。想要妈咪，哎呦。哎呦，这么粗鲁的，这么粗鲁的爸爸。哎，好了，你跟他们讲讲话一下。嗯。讲话一下，讲害羞。嗯。有讲害羞。哎，好了，好了，拜。OK。来上火啊！哎，如果有提包，我母亲节特技，我叫伊甲你讲哈咪话，我叫伊我发火伊。Hello, Julius。Hello， 来。哎，say hi。今天是什么日子？你知道吗？今天什么日子？啊？今天什么日子？什么日子？这什么的？老爹啊？什么的？来，有点起来。你要这个给你，你给你妈咪。啊，有什么话跟你妈咪讲吗？啊，这个是慧熙，这个是如烈，18岁了。如烈 say hi， 看那边。来讲一下子，妈妈，18年来什么感觉吗？一言难尽。有什么话鼓励一下家长 ？OK， 一言难尽，一切尽在不言中啊。有没有你什么话跟妈咪讲吗？你要感谢妈咪什么 ？What day is today？ 啊，什么 day？ 跟你一路来怎样经历过啊？这样，从他小的时候到现在，哎，18岁比你高了嘛？你想到他小时候到现在，对，感觉有什么不一样吗？就是他从小的时候，你怎样去培养他长大到现在18岁，就是不简单嘛。对，要有信心咯。有信心。对，一定要有信心。对自己有信心吗？有信心吗？有 feel confident， 一步一脚印一定是对。对。OK。昨天现在做什么呢？他现在有没有好像？去什么 class 啊？还是他在平时都在有什么 hobby 啊？还有他在做什么？哦，他有上学啊，他在上中学上学。嗯，他最喜欢做什么？他最喜欢 hobby。有 hobby？ 嗯。hobby 谁呀？那天你才说。嗯，你 hobby 是什么？什么 ？bird？ 什么？berenang。哦 ，berenang。平时游泳吗？游泳吗？游哈，平时。有啦，有啦，有肥一点哈，肥很多了。你要教那个圆圆狗狗，你要教他减肥啊。我的弟弟哦，弟弟啊。来抱妈咪一下。抱妈咪一下，抱妈咪一下。抱妈咪。来。Yeah。给你花，然后顺便导一个特技。哎呦 ，Thank you very much， 来， Happy Mother's Day， 我要叫 April 来把这个花给你，我是带他买的。April 来，送给妈咪花。你要讲妈咪什么？抱妈咪讲什么？
跟妈咪讲什么 ？Happy？ 啊 ？Mother's Day。OK。Kiss mommy。Kiss mommy。Kiss 一个。Kiss 一个。Kiss 一个先。喂 ，Kiss mommy。Here。Kiss here。Kiss mommy。Kiss mommy。Here。哇！两个掌声，也要 kiss auntie 一下，抱抱。来，没看到，没看到。再来。极感动。来，我们介绍这个 April 20岁哈，今年。20岁了。20岁，这个是 April， 这是她妈妈素玲。素玲，素玲是一个很坚强的妈妈，所以我们就要把花送给她今天。谢谢。哎 ，April 姐 ，OK 吗？今天 OK， 哇，就睡觉了，做啊，什么都做，什么都做，你看我家里什么都有啊。下次就是要喊来，坐一下，坐一下 ，Sit down， 来，跟老师 shake hand， 还有这个老师也 shake hand， 他自己去泡泡，我没有，他们，我家有 Andy， 啊 ，shake hand， 哦，那就送 Andy 嘛，谢谢你，哎，你是唯一送我花的，什么？去 Alistair 落来，肯定送你嘅时候了。这也是很厉害哦。Give this flower to your mom and say something to her. And your mom, what's that? You have to face uncle here. Thank you. Look at mom. Look at your mom. Look at mommy. Look at mommy. Look at mommy. 看镜头，看镜头。Okay, thank you. Okay, what did I say? What do you want to say to your mom? Happy Mother's Day. Yes. Say it out loud. Thank you. We are celebrating Mother's Day. Yeah. Thank you, mom. Okay. Happy Mother's Day. Okay. Kiss mommy. Kiss mommy. You want to kiss mommy? No. Okay, thank you. Yes. Come sit. 这个是 Alistair 的妈咪，她是 Diana。跟 Alistair 今年已经是22岁啊，需要讲几回？讲三回。23岁了啊！这个是她伟大的妈妈，她背后一个很好的妈妈啊，照顾她这些年，所以看到今天她也成为一个 gentleman 啊。我们也请Diana 略下段耳膜。他就是23年，有什么话要讲出来？要 encourage 所有的 special children 的 parents 啊。Okay, hi everybody, happy Mother's Day to all moms, special moms, special need moms. You know, it's been a very long journey, but we got to today. So don't give up. Have faith. Put more efforts into your child. He is here for a reason, or she is here for a reason. Love them.Thank you, thank you.有什么话跟你妈妈说吗？你要跟我讲，我要打扮美美的。因为我就是要这种惊喜。你什么话跟你妈妈讲吗？母亲节快乐！哎呀，谢谢你。有没有什么抱一下吗？有家吗？有抱抱吗？哎呀，抱一下吗？哈哈哈哈哈！有大是吧？谢谢。哎，他大起了一岁哈。啊，2004同一年，2005，我们一样跟启言一样，不过他蛮高啊，他还有其他的孩子今年18岁了，来慧明，我们讲一下，两个孩子18岁，你知道了，我们是同路人啊，哈，我们是不容易，不容易，我们同路人啊，所以我们也希望说你能够鼓励一下更多的家长，我找了12个家长的孩子都是很大的，啊，从最小的是12岁。最大的是40岁，
啊，你看，所以我们都是找我们这种有一点资历的家长啊，所以我才叫他们两个出来，所以我就买花讲，我母亲叫我不要说话，我给你们这些讲，因为我们是同路人，我给了，我看你们拿这个花，女孩子拿，我就很开心，我觉得这个比我收到花更开心，所以我讲我要做这件事，来你来发表一下，我什么鼓励一下其他家长嘛，很多小年龄的刚刚出现发生了啊。我不知道要讲什么，我觉得分享一下你个人的感受啊，还是那一句啦，我觉得是我们要用比较多的时间自己带自己的孩子啊，不能够讲说用钱去交给别人，因为我发现到现一代的家长哈，很多他们很喜欢把孩子送去哪里，是想说给孩子更好的教育这样哈，然后但是他们自己就没有花那个时间去自己带孩子，自己去了解他们的孩子真正需要的是什么，这样要多陪伴他们。对对对，要多一点陪伴他们咯，是这个咯。现在 Ryan 听说会开车了，是明天去考车。你这个孩子都是假假躲起来了，还要浮上水面。哎呀，真的，你敢坐他的车吗？他载你啊？可以啊，还没有啦，还没有载。明天考车先啊，载他去巴萨回一圈再回来。对，他才跟我讲，是不是叫他学车是要坐我的跑腿？以后不要面交，就是他负责。对，因为我跟他讲嘛，要帮我买东西呀、啊，还是什么送东西这样子嘞？对，你一点觉得苦尽甘来吗？有，你十多年前没有想到这一点哈，是，真的是，我相信十多年前你肯定没有想到。我觉得我们有时候这样走，我们其实没有想到以后结果是怎样，我们就是做最好的，就是我们能够做到哪里，我们就做尽它就是了。可是你就是有看到那个好的结果了，很好了啊！哎，结婚要请我们吃啊！去带女朋友了，不知道有没有？带女朋友。哇，这两个孩子的妈妈，来，我们接着给，来，你给你妈咪，你有话跟你妈咪讲吗？啊，有什么跟妈咪讲吗？有吗 ？Happy 什么？Happy Mother's Day 啊！来 ，Steven 一起 ，Steven 要跟妈咪讲吗 ？Happy Mother's Day 啊！那给我们这种叫老家长啊，老家长，有什么要鼓励吗？有什么话跟他们讲吗？这样讲。就是说有这样小孩子在家里的话，我们就不可以把他藏在家里，就是要带他去学校，这些还是有什么地方可以让我们学习的就让我们去咯。啊，就是要带他们走出来，就是不是讲爱面子又不要把他们藏在家里这样吗？就是要面对现实，面对现实。对对，因为有这样小孩子，我们就是要一起努力去帮助照顾他们咯，帮助他们能够有更好的发展了、啊、将来、啊、你觉得照顾，因为他两个孩子都是、特殊孩子，你觉得照顾两个孩子，你觉得这么多年来你最困难的那个时间过去了没有？哦，已经过去了，因为他们啊上应该是在小学过后应该是比较好了。最困难是在什么时候？几岁的时候？因为两个差一岁吧。因为我第二那个就比较慢才发觉到啊，所以就一个之前就一个罢了，所以我就在两岁之前我已经发现他这样了，我就直接放他去那个 KA 所以就比较好一点啦、所以因为有他们在帮忙，对对对，叫我们家去做是，所以我们说我们讲一个都很难了，他两个，所以这个是 super mom 来的我们谢谢李青今天我们就在这个母亲节，我们也让更多的家长看到普通孩子的家长真的不要对你的孩子要求太多，可能你要求他成绩要拿满分，要求他我情思书意什么话都会，没有，就是你在看到我们这边的家长，其实我们对孩子的要求可能就是很简单，可能就是让他跟他讲一句母亲节快乐，他的那种快乐就是很多家长其实都觉得是没有什么大不了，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感动，一个很感觉不一样的，就是我们一点事情我们就很容易满足希望你们大家都看到孩子最好的一面，就像我们在怎样的孩子都是我们自己生下来的，我们都很愿意就是带他们如带普通孩子一样的好啊。是吗？可以送我吗？可以吗？可以送老师吗？可以吗？你不舍得一个孩子送你一张都没有要放我，全部你很漂亮啊。还有呢，那个是你画的吗？这个是
Steven 花啊，来我看一下 Steven 花，拿来，喂 Steven， 哇 ，Steven 来看一下，你自己画的啊，我刚刚买那个橱，好漂亮啊。来，我介绍一下，这个是 Catherine， 她孩子是36岁，啊，这个是我们12个家长里面孩子年龄最大的。啊，这为什么我选中这个妈妈接受这个康乃馨呢？因为我看到她啊，给我们后辈一个很好的榜样，就是永远不放弃。还可以放弃。对了，哎，有什么话跟那些小龄的家长讲，鼓励他们一下？你是前辈吧？坚持啊，还有呢？那是我们的孩子，我们要爱他。就像我们妈妈以前爱我这样啊，对对对。如果没有我们做什么家长呢，我们就不用做家长了。是啊是啊，哎，这句话很好，真的，这个就是有传承，你妈妈传承给你啊。一凯，等一下叫他来，一凯先带他啊，一凯来来，这个给你妈妈，来一凯来来，你讲什么？爱你。哎呦，哎呦，哎呦，他这个是最最有感情的，真的是是哎 ，kiss 妈妈喽，嗯，还有声音的喽，妈妈会好吗？啊，好吗？啊，没有想让妈咪下面跟妈妈讲我爱你，爱你，啊，孩子就是宝贝来的，嗯，啊，哪里可以放弃？是东西可以放弃，人哪里可以放弃？要坚持，就像我坚持，今天才有一点点的成就。现在我可以讲我成功了，我很骄傲。这个是哪个？是一凯说哪个部分呢？他很美啊。这个就是他 operate machine from the 他 operate machine 啊，啊这个车。这个车旁边是我车的，车因为那个不能够乱车吧。哦，这个他画了啦，他画了。啊，这个是画画他。啊，给他我说你不能够画玫瑰，你总可以去画拉浪嘛。啊，对。拉浪的话也是花嘛。对对对对。啊，上帝制造的那些花草都是很自然的。你这个一个卖多少钱？我一个就是。卖45。OK， 不要紧，因为你现在有人要吗？他要留言吗？所以你要给他。然后啊，然后我们就画了他，啊，不会画玫瑰，不会画康乃馨，我们总可以画拉浪，就这样画，这些都是美心做的，我们就是要排一下。嗯，如果我们这样，嗯，那我就说成功了，对吗？嗯。今天我看到结果，嗯，啊，所以你要坚持啊！对对对，不是20多岁，就30多岁了，你全部的精神丢下去，你一点结果，以前我们也看不到，是，我看根本看不到啊！所以今天我觉得，嗯，很多事情我们看不到的，只有神看得到，嗯，所以不要放弃。Jamie， 你叫 Brian 来。Jamie， 没有看着他，你要看着你妈咪，看着他，看着谁？不要看镜头啊！Yeah， look at mommy。What？ Look at mommy。Happy Mother's Day。Yeah， good。Hi father。What you want to talk to her？ Who is？I want to talk to your mom. Mom, happy. You have to say I. I love. I what? Mother's Day. I love. Mother's. I love what? Mother's Day. 来 ，Okay, you hug your mom and give the kiss. Come, you hug me. Mom, no. Happy birthday.我要访问一下秀琴，哎呦，要，那等很久了。哦，原来是这样。来，不要哭了。Okay. 哎，来，我们来介绍今年雷伦几岁？
几岁？几岁？我十八的十二岁，十二岁啊！来，妈妈有什么话要讲了吗？是这十二年啊，第一次让你公开讲出你的心声。这十二年哈啊，看着镜头，这十二年走来哈，一开始是觉得好辛苦好累，因为没有多少人会理解我们这些家长。不过到了现在，因为有一群一起走的妈妈爸爸们，所以会觉得比较好，所以现在已经感觉天已经亮了。有没有苦尽甘来了？还没有到甘来，还没到哈，在路上。有什么话要勉励其他家长？有什么话要勉励他们？我是觉得一开始就要接纳自己的孩子的特殊，然后不要对社会有隐藏，我们就公开，不需要说怕人家知道，这样子的话对自己的孩子比较有帮助。是啊。好，接下来我们邀请 Teddy 跟 Moses 来。谢谢 Moses。母亲节快乐，Happy 母亲节了。母亲节快乐。那就小了。你要扫描妈咪一下，扫描一下。扫描妈咪一下。扫描一下。哎呦。OK。你今年几岁？我说今年几岁啊？你今年几岁？十三岁哈。这个是宋娇，她妈妈是李宋娇，她本身是辅导老师，所以我们也让凤刀姐妹来讲一下，有什么话要讲吗？有这样的孩子啦，我们真的是说是一个开始会觉得说很辛苦咯，可是当我们接纳的时候，我们知道他是上帝给我们的一个祝福。尤其当我们遇到一群就是说有正能量的家长的时候，我们真的是感觉到说其实我们很幸福的。尤其遇到这个母育啦，那时候真的是不一样的哈。所以呢，能够在 CACS 啊，我是觉得说我们真的是前面的路不难走啊，是感恩。谢谢你，来包包一下。来，谢谢哥，我要讲，谢谢我要找这个啊 ，The Brian 好。Brian 今年十八岁了，这个是 Brian 的妈咪 Jamie 啊，去抱一下妈妈 ，kiss 妈咪，给妈咪来花啊。OK， 谢谢。来 ，Jamie， 你讲一下子，你讲你的感言，照顾他十八年了，什么感言？已经这十八年，我们经历过很多的，难关。Brian 带给我很多给我机会学东西，从一个妈妈很多东西都不知道 ，especially 这个特殊孩子，我们不断的在学习怎样去带领他，教他，到他今天。我也是很感恩，谢谢，谢谢，谢谢大家。OK， 你们有没有跟妈妈讲我爱你？我爱你，跟妈咪讲，不是跟我讲。OK， 谢谢你，姐妹。OK， 我们已经送完了十二朵的这个康乃馨，现在也已经接近要傍晚6:15了，所以我们问一下林美玉女士，请问你有什么感想？今天做了这个这么有意义的活动？我的感想是觉得，其实我们也不只是在这一天母亲节要想起这些父母的平时的辛苦。因为他们可能已经辛苦了很多很多年，我觉得他们今天愿意面对镜头已经是一个很大的勇气，
而且我们都是这样给他们没有提前准备的过去，而且他们也带着孩子，就是讲出他们的那些想法之类的哈，所以我觉得说他们愿意站出来的主要目的是希望社会能够多接纳这些特殊孩子，因为我们始终会老去，孩子始终会孤独在这个世界上，那孩子能不能在这个世界上能够支持下去的话，我相信社会的支持是很重要的，如果没有社会的包容哈，让他们孤独在这个世界上，我这样讲他们能不能够活下去还是一个问题啦，所以我们制作这个节目主要就是希望社会上多包容这些孩子，我们先不要想说他们是特殊孩子，首先我们看他们就是一个孩子，然后我们再想他们背后的有这些伟大的妈妈在那边能够一路坚持走过来，我们也不要辜负他们在这个人世间最大的心愿。